到每个农会的他们觉得利多的地方，他们就会经营它。那以上大概就是这样子。那看你们有没有什么补充需要了解的部分。来。我想知道，就是供销部，就是我们这个部门，它的收入占整个农会收入的比重大概是多少？这个部分我倒没做，因为这个部门其实收支，我现在讲这样比较笼统了，就是说，其实我这一块只是我这一块我的这块那个农经馆的这个销售业务，只是供销部的一小部分。我们绝大部分目前来讲，我们这家农会的我们新庄农会来讲，是以我们这个部门如果说要提费用的话，提贡献度的话，我们贡献度几乎是在房租，就是说我们这栋大楼啦，我们这栋大楼现在目前我们有租汉民酒店，楼下还有租新农园餐厅，后面这个建筑的大后面就这个后面，在下面是坐月子中心，那就是这样的部分去把一些我们主要的收益来源拱起来了，这是最大的收益的部分，数字很大，大到我现在没有做笔记，我也不知道。那再来就是说我们这个停车场的业务，停车场也很可怕，因为当餐厅它聚爆满的时候，来停车的几乎都要缴费。这个停车场业务还有停车位还有出租的部分，月租的部分，也在我们这一块里面算是比较大的部分。那其他我们这一小区块啦，包含我们农经馆就是说零售业的部分，或者是肥料仓库的这些部分，它都是占比较小的营业比啦。但是正确的金额我现在因为没有做资料，我也不知道所以这个东西如果要提数据的话，我可能要问相关会计的部分，才能了解到这里面的架构的比例这样。那之后我们会在一些如果email 有我也有给同学了。用那个可以，就是说我把我知道的大概跟你们讲了，就是说你们在 mail 上面提到的，我在找时间去做一些资料，然后回应给你们知道，有需要的话。我们只需要一个大概就可以，不用特别比重就对了。对。好，到时候你在 mail 给我再转发给同学。其实你们内地那边，其实在整个农业的部分呢，其实我觉得说是发展很大的，因为毕竟是没有开发的地方还很多的，真的。我们那边就是因为我不太了解这方面然后之前有听，就是他们说，就是我们那边的出口现在是发展的很厉害，然后内地因为我们人很多嘛，就是内部消耗就很大，对。农产品这些东西是我觉得是有它一定的潜在的潜能而且开发无限。你光从我很多年前跟很多朋友讲就是说你光从海岸的这一边一直到内蒙古那么大的区间，这是商机是无限的。所以说现在为什么内地的需求会那么大，也不外乎就是说它这个领域是现在可以驾驭在最高科技，现在科技已经很发达了，用最高科技去你们那边做开发，所以说很多东西都不会去投石问路就是大家就把一定的 SOP 的规则，只要套到你们那边去实现它，就有钱赚了。我们那边就是东北那边就有大型的农场，对，用的那种是机器，超大型机器。因为地大嘛，你这产量就很大，产量大了，今天就会产生什么？你产量大了，就市场最大。相对的，你的买家只要你能吃得下来，就是现在都讲数字最大化了，就是说你今天要嘛不是就是很多的资源，不嘛你就是很大的那个钱财才有办法。你今天比如你买个东西好了，你买一个跟我买一货柜，那天差到地了，对不对？相对等的，你今天我跟你买个东西，你有办法满足我全部，那就是你最大的。所以说，我觉得内地那边内需还是有非常大的潜能但是没有办法。就是我们那边的人，有些人很奇怪，
就是不吃我们本地产的东西，就是比较喜欢像台湾啊、泰国啊这种，比如说是米啊。其实这东西只要说品质做到那地方了，因为你们现在慢慢全世界其实在动作来讲，零售通路来讲，也不外乎会变成，因为人型化社会已经很明显了，你一定会卖最高的，不买就卖最低的。但是买最高的人，他就相当于他一定有相当的收入，他才会销动到最金字塔顶端的那些消费层啊。但你今天没办法的还是比较多嘛。那中间这个课程，你像一个是金字塔来讲啊，80-20法则里面，中间那个区段是最容易取得的、最容易平衡的区段。你要走那么高阶，走到那三角形的最高的地方，毕竟那是少数，所以说 hold 住中间那一块才是比较重要的。那就是我们农会有没有想过去大陆发展？农会这东西啊，蛮奇特的，我们的业务有些东西受限于中央所管辖。那有些法令不开放，你像我们农会为什么没有办法跟银行去竞争？有些东西是你农会不能做的，这有相关的一些，你们读金融的应该有了解到，就是说，他对银行的一些开放的部分跟农会的部分所扮演的银行业务是有区隔的啊，所以农会这部分来讲的话，我们有些像他们南部农会有些卖一些农产品的部分，也会受到政府一些相关措施所保护着的。所以说有一些财团并不容易取得说农会体系操控，就农产品所谓操控的问题。可是我之前有听那个树林农会，他们就是有和大陆进行交流啊，这种合作啊，这种。这个也或许有啦，但是这东西并不代表全部，因为农会其实是财团法人的，那每家农会都有每家农会想走的路啦。这也是农会上市这个通路的一个先决的一个非常好的怎么讲一个体制上的问题啦。因为你看农会每个地方都有农会，那这个通路如果说可以串联起来的话，其实它的通路是很大的。那因为没有办法利润中心制的，每家农会的要求，我们比如说农会都是财团法人嘛，每家农会都是个体的部分。那你今天要全部统合的时候，那有些通路跟有些认同，有些盈余的分配等等，这很复杂，没有办法去统合它。今天如果说你要统一企业，如果是一个业主的话，他可以掌管所有的东西，我今天要怎么样就怎么样。但是农会不同，每个人有每个人的声音，那又没办法去把它。刚开始我们在做，80年吧，开始成立超市的时候，那时候还有成立北中南区域中心啊。但是最终还是死在说，在这个通路的部分没办法整合部分，而慢慢失去优势，而没办法去掌控市场，而被市场慢慢的淘汰掉。哪怕是树林农会，也将面临严重的考验了。那我们是因为刚好要做一个这样的这个主体翻修，所以把超市系统关掉了。因为你相对等的就回到那个点，今天如果说你买一样东西的采购能力输于别人的话，你将丧失所有市场的主控权。那在这种情况之下，你又没有办法养活那么多人，你总不能一直赔钱吧？那所以说就把它做一个业态的转型，变成这样子的架构。你看我这样一个月一天营业额4万块钱，平均4万块钱来讲，毛利在18%，其实是非常诱人的。以那个平效来算了，当然我今天的4万块不是就那个店而已，我们其实还有很多的做法。像我们农会不是有很多分部吗？你在树林农会应该知道吧？树林农会有很多什么3家啊，什么那很多分部。我们农会一样，我这个新庄这个地区里面，我们有7、8个分部吧。那7、8个分部来讲，他们都是承办的所谓信用业务但是呢，今天我把我这边最好卖的东西，流速最快的东西，跟毛利带最好的东西，就是米跟鸡蛋的部分，请他们帮我们放一个小角落，对，做一个专柜帮我们贩售。那个东西是很可怕的。我看一下报表，那个光25号那一天呢，25号那一天我分部了，我那8家店的分部帮我贡献的营业额大概就有将近3万块吧，一天。就一个小
一个小角落，就光卖蛋跟米。对，那因为为什么今天会变成这样子？就是我要讲的，就是说今天新庄这个辖区内是我们可以掌握的通路，我们自己的农会嘛。那我们老板就说啊，不然就是拿一些东西去那边委托他们代卖，但代卖不会有，因为还是自己的东西嘛，不会有产生其他的费用，在那个时候产生的交易，当然这毛利就是这毛利在是很大的，更大，因为它成为一个虚拟的通路，也不是实体的虚拟通路好了，这样讲好了。那产值上是有的，你看他一天就卖3万块了，我这个点大概那天营业额也是差不多3万块，所以说那天我的营业额，光25号那天营业额大概约莫将近快9万块。我有两个点是我自己在卖的，就是一个是这个点，一个是我们在一个叫做中港分部的地方，因为那个地方比较大，比较大，我们就是有人员驻点在那边。有人员注意，就是我们这个部门的人会在这边做面销了的意思啦。那其他分部的话，都是我们东西给他，那因为你交易得收现金啦，打发票啦。那因为我们刚开始也是用手开发票让他们开，但是他们因为业务繁忙，发票常常开错，那所以说我们就想个更笨蛋的方法，就是我把每一个单品。就每一个箱蛋跟一包米，跟你若干要拿去的东西，全部把发票 key 好，贴上去 key 好，他只要这个人要买什么东西，你就收了他的钱，发票给他，这样子就不用开发票，就不用，因为有些做信用业务的人，他对零售业不了解，有时候那发票给我乱开一通，免税应税搞不清楚啦，或怎么样，那个有时候蛮麻烦的。那如果说有在开关于3年式发票的，那就更复杂了，你要算税金。那个东西会造成那种业务上的困扰，那所以说我们就拿去寄卖的东西都基本上把发票 key 好，那客人拿的东西付了钱，发票直接就可以给他了。那卖的东西也是相关回转率比较快的东西，尤其是鸡蛋跟米一样。也就是说我们现在主要的就是要主打商品算是鸡蛋跟米，对，然后主要通路还是自己内部对，没有就和其他的农会联合，因为那些就是之前也有听说过，就是农会之间虽然是联合，但只是表面上联合，实际上并没有联合。对，就比如说好了，我们也是有一些相关的农会会做一些姐妹会的部分啊。那所谓姐妹会就是说大家互相帮忙哦。现在像我们农会也有帮人家。